喂，光明哥，大伙儿啊，给你安排一个啊，体育馆啊，晚会要啊，对，要一个女歌啊，会唱好日子的，对啊，多少钱？20000。这事你放哥身上，那不就小菜一碟吗？你，我跟你说，我高看你一眼，知道不？你这选人选对了，啊！你哥手里头几线演员都有，是吧？不要个女歌吗？好了好了，放心吧，差不了事，放心。好，好，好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活得好好给安排个人啊，别整岔了。喂，老同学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先别感谢我。啊，我给你找个大活儿，体育馆啊，晚会，你就唱那首好日子啊，钱还能差吗？那边给出500啊。啊，别给我整锻炼子了啊，指挥你那到点，你赶紧到位你啊，你别给我整差事了啊。好。哎呀，老同学，你太讲究了，这么大活儿500块钱。没少给呀，太够意思了。我当年唱歌的时候就60-70块钱。哎呦哇，你放心啊，你就放心，我这多少年没出山了，我这打打老货底子，我把你这事给你摆溜平溜平的。就凭你这么够意思，你放心，我指定给你演好好的，你放心吧。哎呦我去，哎呦哇，哎呦哇，小宋啊。哎呀，都多少年没见了，你咋还那样呢？一点都没变，还那么白。哎，你们咋一点也不见老呢？哎，我想你，你会唱歌对不？对呀。你咋这么高兴呢？哎，我刚接一个大活。在哪儿啊？500。在哪儿？体育馆，大晚会，就让我唱的好日子。给多少钱？500呢。没少给。哎呦啊，哎，说没少给，够意思啊。太狠了。